这前面是哪儿啊？那是小鸾台的所禁之地，我也从来没进去过。宫里老人们都说那里没有火凤看守，玄机王族的血脉根源便藏在里头。谁？原来是花瓣啊！竟与你人一样漂亮。我们去别处看看。宗先生，宗先生，你心中可有中意的女子？我这人多年研习药理，并未考虑男女之事。宗先生，该好好考虑了。有时候，缘分就在眼前，不是吗？我们回去吧。元宝，去把门打开。族谱，元宝，看下面这些洞，这里头应该藏着机关。只要我们把上面的东西取走，没了这份重量，里面的暗器就会马上弹出来射死我们。你现在进去，把暗器破坏掉。之前你说过，五洲各国能去穹苍学艺的人寥寥无几。这个人竟然听命于凤玄，说明他极有可能是玄机生人。如果我们没猜错，只要从小鸾台中找到当年玄机的记载名册，必定能破解出1、2条线索。这个意思是死了。凤七是凤玄的姐妹，应该早在24岁那年就死了，而玉衡是她的夫婿，还活着。可这
凤无名是谁？为什么他的凤凰和别人都不一样？他究竟是生还是死了？月卓渊底下的情况可能比预想的还要严峻些。直说。玄机的金矿产量向来是与月卓渊熔岩金河的流量息息相关。如今金子出的越来越少，那是因为在月卓渊的底部，岩浆火海的奔涌已经大不若从前。再这样下去，月卓渊的流量兴许只能维持1年了。你可查探清楚了？陈三下月卓渊，亲眼所见，千真万确。月卓渊是天造玄机的神迹，岂是我等凡人可以左右的？也许这些裂变只是暂时的，再也许只是你杞人忧天。昨日是我第3回带人潜入月卓渊，很明显，熔岩金河的水位一直在降低，朕还从未见过这样的情形。这回怕是真的出事了。你可知道，你这个说法坐实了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月卓渊是玄机的命脉所在，一旦枯竭，只怕整个玄机地下城都会坍塌毁灭。而在此之前，任何只言片语传出去，苍生百姓定会万分恐慌。你听好了，百姓们恐不恐慌，我并不在意。你们唐家世代忠良，是我玄机奉氏最为倚仗的贴身机密之臣。我最在意的是什么东西，你恐怕不会不清楚吧？臣明白。我不是为我一人而活，甚至不是为玄机一国而活。我的身子是否康健，关系到整个玄机5州的生死存亡。如今，我的2个王女，并没有显示出什么特别的凤凰灵性。倘若我一病不起，恐怕玄机就真的要万劫不复了。那个宗岳神医说的没有错，我根本就不是得了什么怪病，而是被奸人所害。去查，一定要找到那个躲在我背后偷偷下毒的人，我倒要看看那个人安的是什么心思。是。宗先生出手已经略见成效，不如……宗先生？宗先生是什么人？他是无极殿下带来的5州医圣。要说无极殿下没有安什么心思，你信吗？既然怀揣着私心，那就不能完全信他。2个不速之客，你替我好生监管着，如有异动，速速来报。是。这几次跟你潜入月卓渊的都是些什么人呢？他们都是信得过的风影阁侍卫，绝对不会走漏风声。把名字上报给内廷，身兼重责，理当重赏。是。去吧。你说，他会不会察觉到什么？也罢，即便察觉到什么又能如何？眼下只剩下这一条路了。你好好去办吧。弟子
相处。你有何事相求？您放心吧，弟子已经找到了对付扶摇的办法，恳请师尊赐予迷心术，他很快就会成为您的仆人，而我也会得到想要的权利。你想要的，我想要的，很快都可以实现。扶摇姑娘，姑娘不必担心，奴婢只是受人之托才来此处找您，希望姑娘随我去见一个故人。你的主子可是佛莲公主？嗯。罢了，你在此处点明我的身份，就是要挟我，不得不去见她。奴婢不敢，只因我家主子如今出入不便，只能以此相邀。说起来，我也许久没见她了，就麻烦你带路吧。您这边请。大王女，坐。太子来了我们玄机之后，一直没有来得及好生招待。今日送些玄机的珍玩玉器过来，您看着有喜欢的就留下。怎么没见到宗先生啊？大王女，你是来找我，还是来找宗岳啊？若我说为了宗先生才来找的太子殿下，殿下是否会不高兴？那就看接下来我们两个聊得高不高兴了。好一个无极太子，果然是事事算计啊！太子殿下想聊什么？我听说你有一个姨母，叫做凤琪。听谁说的？是真是假？您都知道了，干嘛还来问我？这是要给我下套，还是要给我使绊子？你母王不是重病，而是中毒。你不知道？太子，你什么意思？莫非觉得是我有意加害他？这里是玄机，纵然你是什么天权太子，也得矮上3分。我玄机内政容不得你一个外人翻云覆雨，随意干涉。别着急，如此心浮气躁、沉不住气，如何能够找到下毒的凶手？又如何能惩戒大同？倘若你当真是为了玄机，那就该静下心来，好好喝完这杯茶。月卓渊与玄机之间的存亡关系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基于我的立场，自然不希望月卓渊有任何的异动。这一点上，你我二人是完全相同的。你想说什么？我希望你配合我查明真相，力保月卓渊的安定。玄机与五州各国，与你天权皇城生死相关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你若是这么说，我信你。料想这下毒之人，必定是针对王位而来。你也不希望王位落入他人之手吧？如果是这样，那你就好好想一想，有什么样的人会在这个时候不择手段、不计后果的下毒伤人？一定是那个贱人。妹妹终于来了。
佛莲等候多时。姐姐好久不见啊，近来可好？不知姐姐最近又拜了多少寺庙，救了多少人？妹妹，你还在记恨我呢？当初种种，都是佛莲的错。虽然我也一直被长孙平荣所骗，一切都是身不由己，可我知道，我错了，就是错了。如今我请妹妹来，正是要还妹妹一个道歉。道歉？姐姐好一句轻轻巧巧的道歉。当初若非我命大，现在应该已经在阴曹地府了。姐姐怕是要烧纸，才能让我听得到。佛莲深知当初种种，实难弥补对妹妹的亏欠。可如今你看，我虽是玄机二王女，如今却被囚禁在此，生死未卜。我回想往事，回想当时妹妹对我一片赤诚，可佛莲却做了那样的糊涂事，实在是悔恨交加。这件器物，还请妹妹收下。我为何要收你东西？在我们玄机，每一个王爷背后都会有一尊属于自己的如意。这如意不仅代表着尊荣地位，更使所有者经脉气血相通。这个就是我的凤凰如意，我想把它交给你，便是把我所有的尊荣交由你处置。我不奢求你对我的原谅，但我这么做，多少能让你看清我的真心，多少能减轻一些我的愧疚。我不相信你说了这么多，就只是为了一句道歉。除了求得你的原谅，我别无所图。我知道妹妹对我还有猜疑，这都是人之常情。其实，自无极入宫以来，我便猜到在她身边的宗岳医圣，可能是你所办。但是今日我才冒昧打扰妹妹，我就是怕妹妹误会我对无忌他还有什么别的心思。妹妹，你一定要收下，这是我的真心。听你说了这么多，你这如意我就收下了。你的道歉我也听到了，其他话不必讲了。妹妹，妹妹放心，你假扮宗岳一事，我绝对会替妹妹保密的。如今佛莲心愿已了，余生只会为玄机众生祈福，引导无边无际的苦难众生往生极乐世界。昨天佛莲找到我，把这个东西硬要交给我。他说玄机王室每个人都有一个相应的如意，他诚心把它交出来，任我处置。他说的没错，在玄机，若是他把这柄如意给你，就等同于把玄机王女的尊严和地位，通通交付于你。你打算怎么处置？不如这样，我们把它典当了吧，给元宝买果子怎么样？是个好主意。应该值不少钱。你在小鸾台有什么发现？凤璇还有一个姐姐，名叫凤琪，就在她承继王位的前1年，就突然死了。死因呢？死因含糊不清，
但据传闻说，凤琪、凤璇两姐妹自幼关系非常密切。在凤琪死的那一年，凤璇还因为伤心过度，一度要出家替姐姐超度冤魂。那我终于知道佛莲这一套哪学来的了，有其母必有其女啊。凤琪死后能够继承王位的，当然只剩下凤璇，朝臣们自然百般请求，她才登上王位。据传还给了凤琪最高规格的殡葬礼遇，身后事也办得妥妥当当。只是，这个意思是死了。可这凤无名是谁？为什么他的凤凰和别人都不一样？他究竟是生还是死？在小鸾台的记载中，凤琪应该还有一位后人，名叫凤无名。可这凤无名，应该也不是什么真正的大名。奇怪的是，在他们的族谱上，他既不像是死去，也不像是活着。那是什么意思？在他们的王室族谱上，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相对应的图腾和标识。活人和死人各有各不同的状态，但也只是生和死两种状态而已。可唯有这个凤无名，他的图腾非生非死。或许这是条线索呢，我们可以跟着查下去，应该能有收获。目前可以确定的是，给凤璇下毒的应该不是凤静之，而最有可能的佛莲。没错，他隐忍，也有耐心，论心机和手腕远远比凤静之高明得多，不然也不会花费那么多年的时间去塑造一个莲花圣女的形象。说你以后面对她，可千万小心。你说，这样的一个女孩，像无极太子这种聪明绝伦的人，当初怎么会跟他定亲呢？嗯？是啊，怎么会就这么定下了？这一切都源自于这里的莲池。这里是……我小的时候，随着父皇来到玄机，见这里和五洲各地都不一样，便一时兴奋，在宫中四处闲逛，偶然间发现这里。当年这里是什么地方？当年这里碧波粼粼，但凡你抬眼所见，尽是荷花荷叶，十里菡萏，一片锦绣。你是谁啊？那个女孩浑身是伤，那么幼小。当年我就是在那里第一次遇到她。当时的她全身是伤，是那么瘦弱，那么幼小，可是却有一双能洞穿人心的眼睛。我当时只当她是某个婢女的孩子，见她备受摧残，便动了恻隐之心。走。再高一点。只
之后只要我有时间，我便常常会来这个莲池，来看看他，来陪他一起玩。所以，当初那个女孩就是佛莲。当初我并不在意她是谁，只是心想，能够让她少受一点折磨，多少能照顾她一点就好。哪知道最后，她也没有告诉你她的姓名，还有她的经历吗？她就像一个刚出生的孩子，对着世界，对她自己，一切都是懵懂的。我那时候也好奇，究竟是在个怎么样的环境下成长，她才会对周遭的一切全然不知。既见君子，云胡不疑？既见君子，云胡不疑？风雨萧萧，鸡鸣啾啾。风雨萧萧，鸡鸣啾啾。既见君子，云胡不抽？既见君子，云胡不抽？然而他极聪明，我尝试着教他读书写字，没想到他聪明过人，短短数日间，竟然已经能熟记下《诗经》的全文，我怎能不心生怜悯？你是天权的太子，想要帮他，应该不难吧？我当然想帮他。每天看他被打得那么惨，我问他是谁干的，他也不说。于是后来我告诉他，说要带他离开玄机，去天权皇城。他不愿意。他愿意。那一天，我在那里等了许久，可他没有出现。丫头，丫头，你在哪儿？我要回去了。丫头，丫头，你跟我走吗？我要回去了。出发的时辰已经到了，我只能离开。所以，后来你就一直觉得，当初是你抛下了他。我曾经口口声声地说，会保护他，会照顾他，不让他每日活在恐惧之中，会护他一生周全。可我食言了。此后，便再也没有他的消息了吗？之后我就到穹苍去学艺，直到前5年，玄机圣女佛莲的名声在五洲传开。她四处行善，名声极好。就在我心里想，会不会是她的时候，我收到了一封佛莲寄来的信，和那枚玄灵针叶。这个叫做玄灵针叶，就当是你我相识的信物吧。还从来没有人送给我东西呢。信中所说的，跟当年在玄机宫中如出一辙。如果按照他信上所说，她就是我当初见过的那个女孩。那佛莲在信中一定也提到过，你当初答应他要护他周全的事情吧？傻瓜，我跟你说过，按照玄机律法，若是凤静之承继王位，而佛莲还没有出嫁，那就难逃杀身之祸。他在信上也跟我提到了这件事，所以希望我尽快把她迎娶到天权，保她性命。所以，你心中始终记着以前那个约定，就答应了他。是。只是我有一点想不明白，婚姻之事是何等大事，以你的性格，怎么会被一封信所左右呢？婚姻之事，儿女情长，对我来说本来就可有可无。如果能因为这桩婚事，解救一个儿时挚友，有何不可？没有其他原因了。好，
被你猜对了。我另外一个目的，就是为了笼络玄机。我从来不觉得我会爱上什么人，也不觉得有谁会影响到我筹谋已久的运筹帷幄。只有你。所以，你真的确定佛莲就是当初那个女孩吗？玄机堂驿中，见过无极太子，天煞汉王。先起来说话。谢太子。先前在天煞之间的选拔赛上，我有幸见过真正的五洲医圣，所以，在瑞成宫见到你时，便知道你的身份是假的。你叫我扶摇便好。扶摇姑娘好胆识。此事还有谁知道？太子不必忧心，我凤影阁虽是女王的暗探，但扶摇姑娘是什么来头，与我们玄机暂无关系，我不会透露给任何人。先生此次前来，所为何事？我是玄机凤影阁出身，一直以来为玄机王室督办，处理各项机密，可以说算是为数不多掌握凤氏王族秘闻的人。我知道你们二位在查探什么。然后呢？玄机宫内体系森严，即便是小鸾台中的文书记载，也多是被篡改过的。要想知道真相，必须去找当事人问话。你说的当事人是谁？去找一个名叫凤舞的人。你为何要帮我们？为了玄机。瑞成宫的药煎好了吗？刚煎满了时辰，这就要送过去呢。歇着吧，我来。是。你为了讨得陛下的欢心，如此亲力亲为，定有所求吧？是啊，那又怎么样？是想和无极太子早日联姻？无极太子虽好，可惜不合我胃口。我呀，另有心上人，一会儿去找母王，怎么也得磨得他同意。那个无极太子功力极深，我几次试图出手暗杀，竟然丝毫没有可乘之机。你是不能杀，还是不想杀？我既不能，也不想。住口！你是想借由他的手，查出当年那件事情的真相吧？这么多年，我对你的心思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你、最在意你、最心疼你的人，怕只有我了。你还不明白吗？能告诉你答案的人，只有我一个人。当年知道真相的人，死了，全都死了。全都被我杀死了。
你只能听我的。只要你还想活着，还想查出凤琪母女的下落，你只能听我的号令。明白了。那些毒，你还得接着给我下，量不必多，只要让我看起来有些虚弱就好了。绝不能让人知道，他们的玄机女王根本就没有什么凤凰灵性，更不能让人知道月卓院的事情是因我而起。谁？在下失礼于太子殿驾前，请恕罪。您快请起。谢太子。既然您认得我们就不故意绕圈子了。我们有些关于玄机王室的问题，想要请教您。坐下说吧，请。太子殿下，请问吧。我们为了探寻真相，曾经前往小鸾台，在玄机王氏的族谱中记载了，先王凤羽育有2女4男，这2女分别是凤琪和凤璇，也就是说，这2人其中1人必然具有凤凰灵性，得传王位，是吗？的确如此。请喝茶。那此人是凤璇吗？这个不好说。你们只知凤璇、凤琪视为姊妹，可你知道她们2人是孪生姐妹吗？她们出生的时辰相隔不足半个时辰，所以这凤凰灵性到底在谁身上，还真不好说。那有没有可能，他们都不具备凤凰灵性？在过去的千百年间，从未有这种状况。月卓渊和玄机王族的凤凰灵性相融相通，所以在王室子嗣中，必定有1人具有这样的凤凰灵性。但无论如何，也只有1人才有，所以玄机的王座从未有过任何争议。凤凰灵性这种东西，看不见摸不着，谁又说得清楚呢？这便要依靠月卓渊了。具有继承资格的王室女子，在出生以后会被带去月卓渊。只要是命定之人，必然会有神迹出现。人心也许会错，但天意绝不会，是吗，吴郡王殿下？是啊，因为凤璇、凤琪是孪生姊妹，依据玄机的时辰和规矩，需要一同送往月卓渊。这种事情在过去还从来没有过。一同送往的话，不是就更分不清到底是谁具有凤凰灵性了？所以月卓渊当时始终没有任何神迹。母王很紧张，生怕这件事传出去会天下大乱。可是，当时的玄机并未有任何明显的祸乱，有没有可能这2姐妹同时都具有凤凰灵性？不，母王怕天下大乱，说她们姐妹2人因是孪生，相生相克，所以这凤凰灵性才不显现。只有等2位王长女长大成人，结婚生子，在她们女儿身上才会有凤凰灵性。到那时，
才能确定谁才是真正的王长女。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时隔20年，相同的事又再度发生了。快点！说来也巧，后来凤璇与凤琪几乎同时有了身孕，又赶着同日生产，前后诞下2名婴儿。快用力啊！传说凤璇生下女儿之时，那女孩口含莲花，极为祥瑞。而在这个时候，岳卓渊竟然有了神迹，于是大家就都认定是这个含莲而生的孩子带有凤凰灵性，便也以此为据，册立了凤璇成为王长女。在那之后不久，凤琪便暴毙而亡。再然后，凤璇顺理成章的就登上了王位。那这含莲而出的人到底是谁啊？